用放屁音效整蛊一下媳妇儿，看她会是什么反应。你闹什么的呀？啊！放个屁！你放屁，你往外面放，你怎么放被窝里的呀？这没来得及掀被子，可是这放鸡了，可是。我的妈！我想地震了呢，那屁呲我腿都呲的疼。咋这么夸张？知道了。你能不能不要放了？你要放的话，你出去放。知道了。臭死了！哎呦！你打我干嘛的？你故意这个是？怎么的？我不让你搁被窝里放屁，你怎么又放的呀？不，实在是忍不住了呀，可是。你不那个夹吗？夹紧一点不管吗？怎么夹？你夹的再紧，它也漏气啊，啥能夹紧的呀？我的妈！衣服里面都是屁味，你怎么刚才来的时候，你连个屁的声音我都没听到过？你怎么现在一时不吱一个，一时不吱一个？你放炮了还是屁精？刚谈恋爱，那以前那刚认识没结婚，那不好意思。现在老夫老妻了，那放个屁那不无所谓。你不也放吗？那你睡着那有的时候我都被你放屁吵醒了，可知道？那我也没嫌弃你。那我睡着我不知道，你醒了你不知道吗？你放屁都一个被掀开，往外面放可管先生啊！他来得快，我没来得及掀被，可知道？你可放，你要再放你出去睡去。管了，拍的差不多了，管了，应该没有了。再放滚出去！你想我干嘛的？啊？你干什么来？啊？你想我干这样放那个屁股，被一下蒙了了，怎么打嗝打出来了？我感觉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让我放出来呀？你还放出来？你一晚上放多少屁了？我你啊，老王受不了了，可知道？你可能不要放了，我这脑子都熏的疼，可知道？肚里有气不放难受，昨天还吃了个酱豆黄豆浆，吃多了，可知道？那怎么弄？我也不想放呀。你知道吃黄豆和放屁，你为什么吃这么多啊？不放肚难受，可知道？差不多了，不放了。你再放呀，再放你肚上你行。你什么情况？你还能拉了吗？放屁，我感觉带出来了，我感觉这是有点吵的感觉。我的妈！你太恶心了吧！你这床怎么睡觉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他怎么了呀？淌出来了，你拿点纸来，快点！我的妈呀！你怎么这样扔的呀你？快点拿点纸来啊！快点啊！这床也不能要了，你太恶心了！快点的，拿点纸来，快点！快点嘛，拿纸，快点，淌出来了！我的天哪，这么神奇吗？拿出事先准备好的黄豆酱，抠点出来，趁媳妇儿不注意，直接抹她手上，看她会是什么反应。咪咪，快点呀，纸拿来呀！快点，拿纸来，快点，快点！来了，快点，快点！你可恶心呀！衣服里面都臭死了，赶紧！快点！哎，哟，怎么没说了呀？你怎么摸我手上的呀？白死！我给你擦，哎呀妈！这黄豆还没烧完，这手也没办法要了，你怎么回来呀？你去洗，赶紧去洗去。你这恶心死了，滚！有人。这个不老虎。